西红柿炒蛋是先炒西红柿还是先炒蛋呢？很多人第一步就做错了。我有个小技巧，今天就免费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3个红色的西红柿，画上十字刀，倒入开水烫30秒，剥去外皮，改刀切成小块。再准备4个刚下的蛋，加少许盐和白醋，这样炒出来更香更松软。热锅油热，下鸡蛋液炒熟炒散，另起锅烧油，下葱姜炒香，下西红柿，毛盐，小火炒出汤汁，下炒好的鸡蛋，白糖调味，翻炒均匀，淋水淀粉勾薄芡，撒葱花即可出锅，非常下饭。你每天不知道吃什么的，你关注我，让你的家常菜丰富。